在笑它。葡萄成熟还早得很啊，现在上来干什么？阿黄阿黄，梨儿不要笑，等我爬上它就成熟了。阿门阿前一棵葡萄树，阿嫩阿嫩绿的刚发芽，蜗牛背着那重重的壳呀，一步一步地往上爬。阿树上两只黄鹂鸟，阿西阿西哈哈在笑